启动。TTM 啤酒节拉开序幕，有意参战首都选战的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，更趁着空档和商圈代表、地方民代把干净。只不过，虽然黄珊珊市政行程跑得勤，但和可能对手似乎仍有一段差距。根据最新网络民调，若民进党推派陈时中参战，沙卡都局面，陈时中以超过34%支持度拿下第1名，赢过蒋万安和黄珊珊。但民进党如果是推派林佳龙参战，黄珊珊则是直接前进到第2名。我们在市政行程不要每天想选票，想的是市民需要什么，每一天都要做好自己的工作。选举题不愿多谈，尽管民进党谁披战袍，传出7月13号才会拍板定案，但接连2天网络民调都是陈时中稳定领先，加上陈时中前一天更连赶2场行程，被解读开始替选战暖身，也让绿营北市人选呼之欲出。陈时中因为第1次参选，所以新鲜感十足，过去的防疫成绩亮眼所以我相信他是有绝对的爆发力。民进党自家人也大赞陈时中有爆发力，就连有意角逐台北市的林佳龙态度也放软。林佳龙就在脸书 po 文强调，他也认为陈时中是很好的人才。如果民进党决定由陈时中上阵，他会全力支持，争取胜选。还说自己一直是有运动家精神的人。随着选战逼近，由陈时中代表绿营出征首都的态势，似乎也越来越明朗。3立全华大鹏周凯，人资小组台北报道。